去一血生之行。观众最害怕，千万别开枪的纪录保持者勇士邢小萌。2060年百大 UP 主，富健区舞者，被 rap 耽误的相声界扛把子。田径运动会3项全能比赛，积极参与者勇士陈子明。现在登录的是玉树临风、英俊潇洒、风流倜傥、时车非凡、柔情似水、帅气逼人、海纳百川、特别谦虚勇士36见笑。36见笑，见笑，太有意思了。B 站 UP 主这个名字起的真的五花八门啊！看来这个36见笑的还带了另外2位小伙伴。哎，接下来登陆的是身高1.90米，体重190斤的正方形战士勇士盖里老哥和勇士狮王小白鸭。来者何人？报上名来。你们是一家3口？我是36见笑啊，大家好。听好了，我出的上对是精卫卫士水之城小若蝼蚁欲仇填海，法海不知情可贵，大威天龙准备捉妖。忠臣不识皇帝，犹自惋惜，乌纱落于城门下。一生表示老师非常遗憾，泪目大在公屏上。几百年来第一次看到带着爹妈来参赛的。我们只是他的朋友，他的仆人，陪他来参加的。我们是被逼着过来的啊！明天我会先戴上这个面具，然后逗逗王子。Tomorrow。干嘛？你有病吧？你干嘛？我是你的狗，是不是？这是大会员也能看的吗？哇，这位是宇宙级发型魔法师，百年龙宝首席剪刀手，脚趾不一定跑得快，但手指一定非常快的勇士山城小栗旬的理发日记。还有刚才那位被公主抱的是双语情歌王勇士永琪妈，还有勇士拉红桑。头发留了多久？弄头发，弄头发。走，我们先弄头发，好吧？我们是勇士发廊，我们是来巡检的啊，有没有想剪头发的？不占便宜是傻瓜。我剪头发。那个山城小栗旬，他技术还是不错的。法师的功底。哎呦我的娘啊！我要的是少年感，你现在直接给我整成少年他妈感了。每晚11点之前必须睡觉的超级自律的22周岁老年人，上海市某小区楼长。喂，爸爸。我当楼长。对呀。现在是楼长啊？对，我是楼长。是双语情歌王，宇宙级发型魔法师，山城小栗旬的理发日记的学徒。勇士们，请登场！现在登录的是哔哩哔哩第1位登顶向前冲的男人，勇士阿玛纵。哔哩哔哩也登顶过向前冲的男人，勇士东尼。OK。哔哩哔哩从没登顶过向前冲的男人，勇士自来卷3木。看你们的披风，吼吼，该不会是什么勇士家族吧？祖传来的我可见得多了，就凭你们还想击败我？还差得远呐！
恶龙大人，我给你这个解释一下啊，这个一代意思就是说我是在这个2020年曾经登顶过。非常不错，恭喜男生队。我是2021年曾经登顶过的一位选手。他真的是全场最帅气的男人。恭喜你！我是2020年百大 UP 主。团练5奇才3个大字打在公屏上好吗？他是今天最后一位勇士，也是一个人来挑战恶龙的勇士。他呢，应该说这个嘴上功夫也相当了得。他呢，过去也曾经做过这个游戏的主播。弹珠比赛全国唯一指定解说家，在后半段的急弯处很有可能会冲出赛道。而且听说他还有个绰号叫杭州小泰山，0.05秒哇，非常长的吊环触碰着勇士 Super 1号军